那个音真无尾行哦，第一句，树我着花影，花影。好，着花两字爱较紧的哦。树我着花影，来。很好，看大树的蕊款。好，看四声，看，还是要有凹，看大树的蕊款。好，那个蕊它其实有一个很快速的转了两个一，蕊。来，看大树的蕊款。消散的心魂一直等。消散的心魂。好，消散的心魂的魂后面你可以换气。消散的心魂，好，给它一个逗号，表示你这里要换气，好不好？再来，一直等。好，但你就直接回到的抖音了哦，但，所以你就不要但，这样就太多了，好，而且听起来会有一点绕轰，你就直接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来，这三行来一次，树我着花影，看大树的蕊款，消散的心魂一直等。我恁来。一直等，那个等你帮我唱小声，一直等，好，会听起来有更在等待的那种感觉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再来，一生除了你，除了，回到乌的嘴型，除了你。我袂搁爱别人，我四声，我袂搁，不是我袂搁，我袂搁我袂搁爱要唱啊跟一，嘴巴才会大，声音才会圆。好，我袂搁爱别人，别人，几个啊？转两个音哦，别人。好，我们就可以从那个一声开始唱到别人这里。一生除了你，我袂搁爱别人。来。爱别人，快点！我的心乱，我的抖音，我的心乱，心乱。你看那个心有没有因为的音，然后一个 n 闭口音，心，我的心乱打情吧，很好，从手花着花影，唱到大情梦来一次哦，来手。心
别注意哈。过来，第二段，离开彼一暗，一暗，咱无心的相约。咱要有恩哦，咱无心的相约。好，弯啊的抖音到恩，弯。上海的月哪这呢重？上海的月，上海的月哪这呢重？来。过来哦，一个快一点，一个查某人，一个查某人，不应该带着怨。好，你们唱的太颗粒了，你们唱不应该带，这样子太颗粒了，不应该带着怨，一个查某人不应该带着怨。来，再来哦，奈何我和二声，奈何我。康有一个下滑音，康，奈何我康，小声好不好？康可不可以唱小声？奈何我康，这一句如果唱好的话，会很感人哦。好，你听哦，奈何我康，留着遗憾。有轻有重啊，还会让人家觉得有印象深刻的感觉。来这句，奈何我看留着遗憾。我你来。为，好，看留着遗憾。好，可以吗？我们从离开唱到遗憾可以。离开彼一暗，咱无心的相怨。上海的月哪这呢重？一个查某人不应该带着怨，奈何我看留着遗憾。换恁来，离开唱到遗憾来一次，离开。非常好，好副歌我们要放一点了哈，来，你我的眼睛点，再一次哦，副歌，你我的眼睛点，无袂行，好，这里有一个下滑音有没有？无袂行，袂行两个字快一点，无袂行，过来嘞，想要将你留，将你留，回到有无？你留。已经
已经，过来，时间无回头，回头有哦，一样有，时间无回头，只有我。 好，看他说只有我不愿，所以这句你要比较呐喊一点。只有我不愿行。啊，不愿的愿要唱4声哦，愿，你就唱愿，好不好？不知道的同学你给他写1万2万的万，提醒你自己要唱4声，好不好？好，不愿行。 不愿行，离开有你的梦。来，那个“无归航”这3个字，我们不要跟原唱一样，我们2段、3段来做一点变化，好不好？来，原本它是这样子唱，好，离我眼睛点无归航，这是标准版。 无袂哼，这个叫做下滑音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一次第2遍我们来做一个滑音，滑音怎么唱？怎么唱呢？无袂哼，啊，这是第2个版本哦。无袂哼，好，来唱一句哦，好来，离我眼睛点无袂哼。 试一次来。离我眼睛点无袂哼。好，那第3次我们可不可以再做更复杂？我们把它变成转音。第1次下滑音，第2次滑音，第3次转音。你这样就有3个不同版本了，你自己选，好不好？来，离我眼睛点无袂哼。 好，但是你的2要转 Q 一点哦，看 Q 嘞，无袂哼。好 ，OK 好，那这样3种版本我都教给你们，自己去做变化，好不好？不一定要跟原唱一模一样，好，歌是你唱的哦，哈，所以你3个层次你可以做不一样的，这样 OK 哈，好。